お待ちくださいませ。我らの勝利は確かとは申せ。籠城されれば容易には落とせません。岩倉城下に火を放ち町を全て焼き払う。紧急地震速报，警惕强烈摇晃。城を丸裸にし、あるだけの鉄砲と火矢を用いて紧急地震速报，警惕強烈摇晃。一日たりとも休むことは許さぬ。わしが目指すは見せかけではない。誠の尾張一党じゃ。出陣じゃ。支度を急げ。现在发布紧急地震速报！紧急地震速报！沙草市、西湾市，请警惕强烈的摇晃，请您远离容易倒下的家具等物品，躲到桌子或椅子下方，保持较低姿态，保护头部，注意安全，避免受伤。紧急地震速报！紧急地震速报！沙草市、西湾市，位于上述地区的观众请警惕强烈的摇晃，请您远离容易倒下的家具等物品，躲到桌子或椅子下方，保持较低姿态，保护头部，注意安全，避免受伤。在摇晃结束之后，请您检查火源的状况，注意火灾风险。如果震源位于海底的话，可能会有引发海啸的风险，请您务必远离海岸和河流。我们现在收到了关于震度的消息，本次地震观测到的最大震度为6弱。下午15时09分左右，沙草市西北地区发生了强烈地震。目前气象署仍在调查震源位置等信息，如果震源位于海底的话，可能会有引发海啸的风险，请您务必远离海岸和河流。震度6弱，沙草市风滚草岛；震度5强，新湾市布莱尔岛；震度5弱，沙草市中心区域。震度4，沙草市监狱半岛，新湾市布莱尔区。下午15时09分左右，沙草市西北地区发生了强烈地震。现在画面中展示的是布莱尔岛地震发生时的画面，可以看到画面在剧烈摇晃。目前气象署仍在调查震源位置等信息，如果震源位于海底的话，可能会有引发海啸的风险，请您务必远离海岸和河流。我们现在收到了关于地震的完整信息以及各地震度报告。下午15时09分左右，沙草市西北地区发生了强烈地震，震源位于沙草市西北海域，震源深度20千米，震级里是 7.3 级。震源位于海底的话，可能会有引发海啸的风险，请您务必远离海岸和河流。最新消息，海啸警海啸警报已经发布，海啸警报已经发布，现在立刻避难。发布海啸警报的地区包括沙草市风滚草岛、新湾市布莱尔岛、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第一波海啸可能已经到达沙草市风滚草岛和新湾市布莱尔岛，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也将马上抵达。以上地区最高可能有高达3米的海啸。以上地区的人现在立刻尽可能向高处避难，如果附近没有高地，也请尽可能远离海岸，前往高层建筑物楼顶避难，切勿停留或返回海岸。海啸警报已经发布，现在立刻避难。发布海啸警报的地区包括沙草市风滚草岛、新湾市布莱尔岛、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第一波海啸可能已经到达沙草市风滚草岛和新湾市布莱尔岛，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也将马上抵达。以上地区最高可能有高达3米的海啸。以上地区的人现在立刻尽可能向高处避难，如果附近没有高地，也请尽可能远离海岸，前往高层建筑物楼顶避难，切勿停留或返回海岸。时间已经不多了，请现在立刻避难。请在避难的同时将海啸警报的信息传递给身边人。为了保护您和身边人的生命，请立即避难。如果您已经到达避难场所，就请继续停留在那儿，一定不要返回。气象署还针对以下地区发布了海啸注意报：沙草市沙草半岛南部、新湾市西北部沿海，海啸来袭时速度极快，并可能反复袭来，务必尽快远离海岸。在海啸警报解除前，务必远离海岸。海啸可能溯河而上，对内陆造成灾害，所以不要靠近河口和河流。气象署发布海啸警报的地区如下：沙草市风滚草岛、
新湾市布莱尔岛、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有的地方可能会出现3米及以上的海啸，沿岸地区的居民请立即前往高处避难。气象署还针对以下地区发布了海啸注意报：沙草市沙草半岛南部、新湾市西北部沿海。关于具体的海啸到达预测，沙草市沙草半岛南部预计15点20分左右到达，新湾市西北部沿海预计15点25分左右到达。以上地区预计最大高度为1米。海啸警报已经发布，海啸警报已经发布，现在立刻避难。发布海啸警报的地区包括沙草市风滚草岛、新湾市布莱尔岛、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第一波海啸可能已经到达沙草市风滚草岛和新湾市布莱尔岛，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也将马上抵达。以上地区最高可能有高达3米的海啸。以上地区的人现在立刻尽可能向高处避难，如果附近没有高地，也请尽可能远离海岸，前往高层建筑物楼顶避难，切勿停留或返回海岸。海啸警报已经发布，现在立刻避难。发布海啸警报的地区包括沙草市风滚草岛、新湾市布莱尔岛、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第一波海啸可能已经到达沙草市风滚草岛和新湾市布莱尔岛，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也将马上抵达。以上地区最高可能有高达3米的海啸。以上地区的人现在立刻尽可能向高处避难。插播一条刚刚收到的消息，现在开始播报海啸观测的信息。就在刚刚下午的3点15分，沙草市风滚草岛的燕巢站观测到了1米高的海啸，这意味着海啸已经来袭。海啸来袭时速度极快，并可能反复袭来，高度还有可能继续增加，因此在海啸警报解除前务必远离海岸。海啸可能溯河而上，对内陆造成灾害，所以不要靠近河口和河流。如果您已经到达避难场所，就请继续停留在那儿，一定不要返回。重复一遍，下午的3点15分，沙草市风滚草岛的燕巢站观测到了1米高的海啸，这意味着海啸已经来袭。海啸来袭时速度极快，并可能反复袭来，高度还有可能继续增加，因此在海啸警报解除前务必远离海岸。海啸可能溯河而上，对内陆造成灾害，所以不要靠近河口和河流。如果您已经到达避难场所，就请继续停留在那儿，一定不要返回。目前震中附近的情况如何？我们 BTN 沙草记者站的记者立科刚刚跟我们取得联系，现在我们就跟随他来看一下现场的最新情况。立科你好，请给我们带来沙草市目前的情况。好的，主持人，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沙草塔楼顶端，也是沙草市市中心的制高点。发生地震以来，到现在已经过去了不到10分钟的时间。我在现场看到的是，沙草的居民们都非常快速地完成了撤离工作。目前，沙草市内的警察仍在逐户排查是否落下居民没有撤离。关于离震中最近的风滚草岛，由于海啸警报已经发布，往返风滚草岛与本岛的航运已经暂停。因此，我们现在暂时没有办法登岛，给大家带来最新的报道。风滚草岛是狗熊岭最西侧的海岛，岛上常住居民人数非常少。我们已经与风滚草岛的驻军司令部取得联系，目前根据他们的提供的消息，风滚草岛的所有居民都已经撤离至最高点避难。主持人，以上是我在现场了解到的最新情况。好的，感谢立科的报道，也请你一定注意安全。插播一条刚刚收到的消息，仍然是海啸观测的信息。下午的3点17分，新湾市布莱尔岛的燕巢站观测到了90厘米高的海啸。海啸来袭时速度极快，并可能反复袭来，高度还有可能继续增加，因此在海啸警报解除前务必远离海岸。海啸可能溯河而上，对内陆造成灾害，所以不要靠近河口和河流。如果您已经到达避难场所，就请继续停留在那儿，一定不要返回。那么本次地震为什么会突然发生？又为什么会引发海啸？以及这次地震影响的规模是否有可能进一步增加？针对这些问题，我们邀请到了气象署自然灾害应急中心的皮特主任。那么现在就让我们用电线来连话他。皮特主任您好，请问本次地震发生的原因是什么呢？主持人你好，这次地震发生的最主要的原因很有可能是因为狗熊岭西北部临海以及更远处的大洋之间的断层出现了断裂，因此在海底发生了比较强烈的地震，随后引发了海啸。这一片地区发生地震的概率是很高的，因此
访。对于具体原因以及造成的影响，我们会在稍后进行的气象署新闻发布会中为大家做详细说明。非常感谢大家对地震的关注，也请大家一定注意海啸警报，及时避难。谢谢。好的，感谢皮特主任带来的详细的分析。后续我们也将直播气象署的发布会，敬请留意。插播一条刚刚收到的消息，仍然是海啸观测的信息。下午的3点19分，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的燕巢站观测到了70厘米高的海啸。海啸来袭时速度极快，并可能反复袭来，高度还有可能继续增加。因此，在海啸警报解除前，务必远离海岸。海啸可能溯河而上，对内陆造成灾害，所以不要靠近河口和河流。如果您已经到达避难场所，就请继续停留在那儿，一定不要返回。重复一遍，下午的3点19分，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的燕巢站观测到了70厘米高的海啸。海啸来袭时速度极快，并可能反复袭来，高度还有可能继续增加。因此，在海啸警报解除前，务必远离海岸。海啸可能溯河而上，对内陆造成灾害，所以不要靠近河口和河流。如果您已经到达避难场所，就请继续停留在那儿，一定不要返回。海啸警报已经发布，海啸警报已经发布，现在立刻避难。发布海啸警报的地区包括沙草市风滚草岛、新湾市布莱尔岛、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第一波海啸可能已经到达沙草市风滚草岛和新湾市布莱尔岛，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也将马上抵达。以上地区最高可能有高达3米的海啸。以上地区的人现在立刻尽可能向高处避难，如果附近没有高地，也请尽可能远离海岸，前往高层建筑物楼顶避难，切勿停留或返回海岸。海啸警报已经发布，现在立刻避难。发布海啸警报的地区包括沙草市风滚草岛、新湾市布莱尔岛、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第一波海啸可能已经到达沙草市风滚草岛和新湾市布莱尔岛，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也将马上抵达。以上地区最高可能有高达3米的海啸。以上地区的人现在立刻尽可能向高处避难，如果附近没有高地，也请尽可能远离海岸，前往高层建筑物楼顶避难，切勿停留或返回海岸。时间已经不多了，请现在立刻避难。请在避难的同时，将海啸警报的信息传递给身边人。为了保护您和身边人的生命，请立即避难。如果您已经到达避难场所，就请继续停留在那儿，一定不要返回。插播一条刚刚收到的消息，仍然是海啸观测的信息。下午的3点22分，沙草市沙草半岛南部的燕巢站观测到了50厘米高的海啸。海啸来袭时速度极快，并可能反复袭来，高度还有可能继续增加。因此，在海啸警报解除前，务必远离海岸。海啸可能溯河而上，对内陆造成灾害，所以不要靠近河口和河流。如果您已经到达避难场所，就请继续停留在那儿，一定不要返回。重复一遍，下午的3点22分，沙草市沙草半岛南部的燕巢站观测到了50厘米高的海啸。海啸来袭时速度极快，并可能反复袭来，高度还有可能继续增加。因此，在海啸警报解除前，务必远离海岸。海啸可能溯河而上，对内陆造成灾害，所以不要靠近河口和河流。如果您已经到达避难场所，就请继续停留在那儿，一定不要返回。现在来插播一些关于地震造成的影响的消息。首先是交通方面，交通署宣布，沙莱河位于沙草半岛与新湾北部半岛之间的入海口航道桥已经关闭，禁止双向来车，禁止船只驶入驶出沙莱河。其次是铁路 EX 快速铁路沙草布莱尔联络线以及中央线沙草方向，共2条铁路线目前受到海啸警报的影响暂停运营。中央线布莱尔方向部分列车因为地震延误抵达，预计30分钟内恢复正常。新湾市地铁 U5、U6 以及 S4 线部分站点因地震影响列车临时停车，造成部分车次延误，目前已恢复运行。狗熊岭水利署发布消息，沙莱河位于沙草半岛与新湾北部半岛之间的入海口受到海啸影响，可能出现海水倒灌，呼吁沿岸居民务必远离河流，注意安全。使用沙莱河水进行生产生活的企业以及沙莱河沿岸自来水厂，请注意防范海水倒灌，保证输水质量。根据目前的交通状况，如果您处在海啸警报内区域的话，我们建议您尽可能在就地寻找高地避难，或者您可以选择自驾的方式，沿5号高速向东部行驶。无论在哪里避难，都请您注意安全，保持电视机或收音机开机，
以便及时收到灾害消息。交通署宣布，沙莱河位于沙草半岛与新湾北部半岛之间的入海口航道桥已经关闭，禁止双向来车，禁止船只驶入驶出沙莱河。其次是铁路 EX 快速铁路沙草布莱尔联络线以及中央线沙草方向，共2条铁路线目前受到海啸警报的影响暂停运营。中央线布莱尔方向部分列车因为地震延误抵达，预计30分钟内恢复正常。新湾市地铁 U5、U6 以及 S4 线部分站点因地震影响列车临时停车，造成部分车次延误，目前已恢复运行。狗熊岭水利署发布消息，沙莱河位于沙草半岛与新湾北部半岛之间的入海口受到海啸影响，可能出现海水倒灌，呼吁沿岸居民务必远离河流，注意安全。使用沙莱河水进行生产生活的企业以及沙莱河沿岸自来水厂，请注意防范海水倒灌，保证输水质量。根据目前的交通状况，如果您处在海啸警报内区域的话，我们建议您尽可能在就地寻找高地避难，或者您可以选择自驾的方式，沿5号高速向东部行驶。无论在哪里避难，都请您注意安全，保持电视机或收音机开机，以便及时收到灾害消息。海啸来袭时速度极快，并可能反复袭来，务必尽快远离海岸。在海啸警报解除前，务必远离海岸。海啸可能溯河而上，对内陆造成灾害，所以不要靠近河口和河流。插播一条刚刚收到的消息，仍然是海啸观测的信息。下午的3点26分，新湾市西北部沿海的燕巢站观测到了40厘米高的海啸。这意味着已经发布海啸警报和注意报的地区第一波海啸都已经到达，但是海啸来袭时速度极快，并可能反复袭来，高度还有可能继续增加。因此在海啸警报解除前，务必远离海岸。海啸可能溯河而上，对内陆造成灾害，所以不要靠近河口和河流。如果您已经到达避难场所，就请继续停留在那儿，一定不要返回。重复一遍，下午的3点26分。新湾市西北部沿海的燕巢站观测到了40厘米高的海啸，这意味着已经发布海啸警报和注意报的地区第一波海啸都已经到达，但是海啸来袭时速度极快，并可能反复袭来，高度还有可能继续增加，因此在海啸警报解除前务必远离海岸。海啸可能溯河而上，对内陆造成灾害，所以不要靠近河口和河流。如果您已经到达避难场所，就请继续停留在那儿，一定不要返回。下午15时09分左右，沙草市西北地区发生了最大震度6弱的强烈地震，震源位于沙草市西北海域，震源深度20千米，震级里氏7.3级。地震已引发海啸警报和海啸注意报，气象署发布海啸警报的地区如下：沙草市风滚草岛、新湾市布莱尔岛、沙草市沙草半岛西部沿海，有的地方可能会出现3米级以上的海啸，沿岸地区的居民请立即前往高处避难。气象署还针对以下地区发布了海啸注意报：沙草市沙草半岛南部、新湾市西北部沿海，海啸来袭时速度极快，并可能反复袭来，务必尽快远离海岸。在海啸警报解除前，务必远离海岸。海啸可能溯河而上，对内陆造成灾害，不要靠近河口和河流。刚刚收到的消息，工程署刚刚发布，截止到下午3点25分，受地震影响的区域电力以及通信状况都无异常。供电系统的状况现在正在排查。工程署刚刚发布，截止到下午3点25分，受地震影响的区域电力以及通信状况都无异常，供电系统的状况现在正在排查。我们现在稍事休息，稍后我们将继续为您带来海啸警报的突发报道。